计划着趁长途假期来个异国旅游。正当你准备进入飞机时，不好的预兆涌上心头，因而焦躁地哭泣起来。飞机缓缓地起飞，机身强烈地晃动着，上方的行李箱纷纷落下。氧气罩也从上方掉下，突然发现引擎浓烟四起，轰的一声，飞机机身被撕裂，连人带椅的将乘客卷出，飞机失速的开始往下俯冲，眼看飞机就要支离破碎，在这个危机时刻，你会怎么做呢？大家好。欢迎收看《危机时刻》。1980年2月7号，华航刚上任半年的波音747，在香港启德机场降落时，因机尾擦地损伤机尾蒙皮，当日机舱不加压返台进行维修。中华航空维修师并未按照波音维修指引进行维修。刮伤的凿痕因予以切割更换，但仅仅只是给予双板的补丁，且补丁的面积并未延伸三层进行覆盖。仅仅看着报告，一切维修符合波音标准，这家波音的伤口在这补丁下的掩盖，悄无声息的一点一点扩大撕裂。2002年5月25日。下午台北天气晴朗，气温28摄氏度，东风时速九节。此架年事已高的波音747-200，在已售给泰国的状态下，替代了原本747-400的 CI611 号航班，进行最后一次飞行任务。经过飞机安全检查后，飞机于下午3:08起飞，乘客开心期待着香港的旅程。中正机场至香港赤腊角国际机场，预计1小时40分抵达目的地。有些人悠闲地看着报纸，空服员正确认乘客是否有系安全带。三位飞机驾驶与塔台联系，要求拔身确认。这短短的20分钟，然而当飞机爬升到接近35000尺。砰的一声，后尾尾翼突然断裂，空服员瞬间被吸出，飞机开始剧烈晃动，整个飞机往下坠落。失控的飞机由于重力加速度，强大的力量让飞机在空中解体。乘客总共206人，加机组人员19人，总共225人，与解体的飞机纷纷坠落于澎湖东北方海域。台湾与澎湖救难队马上派出大量人力与船只前往进行打捞救援，最后确认全部225人全数罹难，大多数受害者都有头部外伤、胫骨和腓骨骨折，背部严重擦伤和骨盆损伤。不过大多数尸体几乎完好无缺，部分遇难者肺组织扩张、皮下气肿、口鼻出血。直至目前为止，是台湾境内史上最惨重的空难事件。你会害怕搭手扶梯吗？因为搭飞机与搭手扶梯差不多安全，你更有可能在泡泡浴中溺水，在吃早餐时窒息，或者在去机场的路上死于车祸。数据表示，搭乘飞机的死亡率是1100万分之1。如果是你，你可能会想知道飞机上哪个位置最安全。如果飞机机身破损，你该怎么做？如果你在飞机上，飞机开始下坠，你该怎么做？如果飞机解体，你被拉出了飞机，
没有降落伞的你该如何生存？如果飞机落在海面，你该怎么做？不用紧张，危机时刻 ，Do a rising。第一，订好机票。当你在选择你搭乘的飞机时，你可以更科学的增加你的生存几率，选择更加安全的航空公司，甚至是廉价航空也有更安全的选择，或者你的评估有更多的因素。但临死亡事故的飞机型号的确更可以确保你的安全，但即使是最危险的飞机，造成的死亡率也没有超过8%，除非你遇到了。第二，选择座位。数据研究对飞机失事的分析，由于驾驶舱在飞机前方，多半是飞机头先接触到地面，所以尽可能坐在后方靠走道。但如果被迫坐在飞机前方，请不用紧张，因为坐在飞机前排或后排存活率差不多。但不管你的座位在哪里，你都应该知道紧急出口在哪里。登机就找到离你最近的逃生门，即使机舱充满烟雾或者迫降，你也知道该往哪里跑。第三，着装。当飞机破损时，空调系统失去效用，人体感受体温急剧下降，海拔每提升1000米，气温就下降6°C。飞机一般飞行高度在8000米以上，空气的平均温度在-40°C至-60°C之间，如此剧烈的温度变化，人体难以抵抗。而飞机事故中68%的乘客，更是由于机体内火灾造成的伤害。选择长裤与长袖保护不受直接伤害，并可以保护高速试射的尖锐物品。另外，可携带外套以备不时。你的拖鞋可能很舒服，但在危机时刻下，它们的性能变不好。你的高跟鞋也相同，穿上保护力好的鞋，以备不时。第四，冷静。飞机失事时的前90秒是最重要的，很多人都非常紧张，以至于忘记如何解开安全带。仔细听说明，不要只是坐等灾难。你应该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做好准备，弯腰，将双腿抱于膝盖后方，保持低头。在最坏的情况下，机舱会突然失压和缺氧。飞机开敞篷，并不像汽车一样开心。飞机一旦加压系统失效，身体瞬间暴露于8000米的高空，缺氧将导致失去意识。由于人体内压力高，就会造成全身组织肿胀、眼珠突出、耳膜剧痛，甚至口鼻出血。在你失去知觉之前，你只有大约10秒钟的时间。所以，如果你看到氧气面罩掉下来，先给自己戴上一个。只有这样，你才有能力帮助别人。第五，放慢速度。受损的飞机将失去控制，坠落速度甚至超过音速。高速的重力将飞机肢解，在高空你被吸出了飞机，但未必会比较糟糕。你可能会在高空昏迷，但你有机会清醒。想办法放慢一切，放慢你的呼吸，避免过度换气，集中注意力并减慢你的坠落速度。作为一个普通的成年人，最重度速度一般在193至225千米小时之间。为此，
你需要将你的身体展开成 X 型，展开你的手臂和腿，将你的胸部指向地面，并抬起你的背部，头向上，这会产生更大的空气阻力。那么最终速度能控制在193千米小时左右。此时你宽松的长袖起的阻力作用，科学远算预估可以减速 10%。但如果你以流线型的姿势落下，那么最终速度有可能会达到380千米小时。根据日内瓦空难档案馆的记录，在1940年到2008年之间，世界上发生过15463次空难，造成118934人死亡，但有157人没有带降落伞，从高空坠落并存活下来，其中有42位幸存者的坠落高度超过3000米，所以你应该高兴，高度够高可以采取措施。第六，缓冲。瑞典科学家曾经做过计算，可以在半米的缓冲距离内减速，每增加一厘米的缓冲距离，你的生存几率都会大大增加。经演算，如有一个超过半米厚的垫子，你就有机会生存。如果你在空中什么都没找到，将自己带到一个更好的着陆点，使用一种称为跟踪的跳伞技术，将你的手臂和腿靠在你的身体上，朝着一个更安全的着陆点，你的六个着陆点的最佳选择：沼泽、雪、森林、稻草、沙漠、屋顶、汽车。选择面积大且结构不坚固的单位，当你撞到它们时，它们会吸收掉掉落时的部分能量，并帮助你减速。如果你降落在坚实的地面上，你的身体会在半秒内从每小时200公里的下落速度减速到每小时0公里，强大的冲击力会瞬间杀死你。水可能是一个好的缓冲，海洋占地球 70%， 你可能必须在海上降落，但水的分子无法瞬间分散你的重力，你会像掉落在水泥地一样，除非你有缓冲物可以刺入水面。第七，脚优先。现在是关键时刻了，命中你选择的着陆点，让脚尖朝下，并将膝盖放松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这听起来非常痛，但你知道这是唯一能够生存的方法。你的脚必须成为最后的缓冲，利用手与手肘保护你最重要的头部，在着地瞬间让身体着地，分散缓冲力，保护你的重要器官。但如果在海上，你还必须把屁股紧紧夹住，因为巨大的冲击力无孔不入，即使你做到完美入水，也无法避免水入侵肛门，导致内出血和器官受损。进入水面你可能会昏迷，所以别忘了你椅子下方的救生衣。如果你幸存了，你接下来面对的杀手是低温，你无法在寒冷的海水里面置身太久，爬上任何巨大的漂浮物，这是你返家的关键。事后波音工程师设计超音波检测设备，并提醒所有飞机进行超音波检测，并建立检测机制，以避免重大悲剧再次发生。而澎湖魔鬼海谣言四起，为促进澎湖观光业的萧条，第一届2003澎湖海上火花节启程。你曾经遇到飞机剧烈晃动而不知所措吗？你曾经从高空落下而生存吗？欢迎分享你的危机时刻，我们将分享最安全的航空公司与飞机机型，
欢迎参考并分享给你的亲友。谢谢你研发了飞机，让世界变成地球村。谢谢你第一时间救援失事意外的人，也希望大家永远不会用到此方法。分享给你爱的人，因为只有知道的人可以避免悲剧发生。危机时刻 ，Do a rising、right。